到德山上出名的就是番薯，所以来到德山街啊，也当看到各种番薯的产品。最近，就饮料店的业者将这番薯、德顺、米亚菇等在地农产品来做成创意的饮料，也吸引不少消费者是专工来试饮看卖。这么冷的天气，买到一杯饮料来饮是真体会的代志，但是手中拎到这杯饮料，口感却是真特别。除了冰冰凉凉以外，还有甜甜番薯的特殊口味，真的好喝，值得推荐。所以这个年轻人老板很有创意，我每天都来喝。想不到老板会把地瓜来当饮料，因为珠山应该只有这一家，没有别家。这嘛是为滴滴山街来一间饮料店，利用在地农特产品来变成饮料，有番薯、米糊，甚至连德顺口味拢有，吸引了真侪人来啉看卖。就没喝过啊，名字都很特别，它的外貌看起来就很不错啊。就番薯在汤里面的吃起来那个口感啊，黏腻。这饮料还蛮好喝的，反正就是有珠山特色地瓜这样，可能一个礼拜或一个月回来的时候都会买一下这样。对，是还不错喝啦，对对对，有空的话就会来喝这样。不过要将这番薯特色农特产品来变成甜点饮料，拎起来要搁来刷嘴是真无简单，嘛是开了头家几啊年时间不断研究，打工七零之下才有现在成果。为了配合地瓜，然后为了配合冬笋的饼干，所以我们茶叶一直在测试它泡出来的味道能不能跟地瓜结合。我们花了大概快两年的研发时间，浪费了很多金钱跟茶叶，然后慢慢的从这中间去摸索，才制造出我们想要的味道。头家嘛表示，一开始会想到要来做这款的创意饮品，嘛是因为较早拢是伫外县市来开连锁饮料店，开久啊，感觉饮料干那只有安尼变化凉凉嘛，因此转来家乡来研发特殊个好啉的饮料。因为做了加盟体系，发现各家饮料店其实都大概都很相同、很雷同。那我们回来只是想说，把在地的特色农产品研发成饮料，把我们竹山的一些好吃的东西推广出去。所以我们就用竹山的在地的茶叶下去做了红茶，然后才想办法把地瓜做成饮料，让台湾各地的消费群众、民众都能知道，其实很多东西做成饮料是好喝的，就像地瓜，就像我们的冬笋都可以做成有特色的饮料。饮料店的头家嘛，真大胆用番薯饮料为主题来拍名号。一开始，真侪人拢会怀疑番薯饮料敢真的好啉。不过，啉过一届了后，算是拢变成老顾客，嘛成功将地方的农特产品来变成创意饮品推销出去。今日连线长报道。